有人把这部电影称作是门锁第二部，但实际上片中除了坏人之外全都是傻子，根本没一个正常人。除了氛围感营造的类似门锁之外，二者完全没有可比性。变态中的变态找到了一个发财的好办法，他瞅准海鲜市场上的男卖家，然后假装女性买家和对方取得联系，接着再以女买家担心安全让哥哥出面为由和卖家交易。当取得对方信任进屋查看东西时，再出其不意发起偷袭。白刀子进红刀子出，卖家直接没了反抗的能力，没几秒钟就见了阎王。在他咽气之前，变态登录上他的社交网络，然后将家里所有值钱的东西全都拍照发到海鲜市场出售，直到把整个家里搬空为止。原来杀人只是变态顺手的事情，他真正的目的是寻找货源。靠这种方式，变态在海鲜市场混得